你好，欢迎收听陪你读书，我是主播小静。今天要为你解读的书是《创新者的窘境》。下面我们会用大概15分钟的时间，简单的介绍一下这本书。《创新者的窘境》这本书写于1997年，出版后就被福布斯评为20世纪最具影响力的20本商业图书之一。这本《创新者的窘境》以最新上线的《创新者的解答》是同一位作家写的，就是大名鼎鼎的克莱顿·克里斯滕森。克里斯滕森是美国哈佛商学院的教授，但和大多数商学院的教授不同，克里斯滕森是在业界积累了15年管理和创业经验后，才回到哈佛商学院攻读博士学位，然后留校任教的。在高科技企业的工作经验，让克里斯滕森能够从全局的视角研究高科技产业的发展规律。下面我就为你详细讲述本书的内容。我们可以从3个方面理解本书的重点。第一个重点，延续性技术和破坏性技术。第二个重点，价值网和颠覆性创新。第3个重点，主流企业为何面临创新者的窘境。先来看第一个重点，延续性技术和破坏性技术这2个概念是理解创新者窘境的关键所在。所谓延续性技术，强调新技术是在原有技术轨迹的延长线上进行的创新，而破坏性技术说白了就是完全另起炉灶，打破传统的意思。所以作者在这里向我们强调，破坏性技术其实有2层含义。第一层意思是指不是在原有技术轨迹基础上发展的，它是另起炉灶的。第2层意思，它甚至还会打破原有的技术发展的道路，另辟蹊径。这么听起来，破坏性技术好像要更有技术含量啊，就好像现在有些创业者常说的，性能超过竞争对手10倍，我们才能把对手彻底打倒。但作者认为，实际上可能并非如此。颠覆性创新理论里面所说的破坏性技术，往往是那些不怎么先进，甚至是在主要性能方面比原有技术还差的技术。你仔细想想，也有道理。如果破坏性技术和原有技术在同一个发展轨迹上，而且比原有技术好很多，那些财大气粗的领先企业怎么会不去投资、不去掌握，甚至去垄断呢？他们又怎么会这么容易被颠覆呢？说到这里，我来为你分享一个关于延续性技术和破坏性技术的经典案例。1956年 IBM 研制出了世界上第一块硬盘驱动器，从那之后，硬盘驱动器就成了全世界 IT 厂商和工程师们重点研发的对象。那么在研发硬盘所需的各个关键技术里，其实就可以分成2类，一类属于延续性技术，另一类属于破坏性技术。典型属于延续性技术的，比方说读取数据用的磁头、新磁头技术，其实都是对原有技术的渐进式改良。那么由于磁头技术的这种天然延续性，领先企业总能在下一代磁头技术创新中继续保持领先地位。这个发展过程非常好理解，但是硬盘的结构设计，它就属于典型的破坏性技术。这个技术的发展就有意思了。我们知道，过去这些年来，硬盘的体积是越来越小，怎么会出现这种局面呢？在20世纪70年代中期，主流的硬盘驱动器规格其实都是14英寸的。这种规格的硬盘性能非常给力，可以提供大型计算机所需的存储空间。可是到了20世纪70年代末，市面上却出现了一种8英寸硬盘。这种8英寸硬盘的优势就是个头小，但最大的劣势也是个头小。由于个头小、容量低，那些生产8英寸硬盘驱动器的企业没办法满足大型计算机企业的存储需要，只好把这种产品卖给生产微型计算机的厂商。我们现在回头来看，知道小型化才是计算机发展的历史趋势，可当时的企业并不清楚这个趋势，于是8英寸硬盘技术被当作一种低端技术看待。那些生产14英寸硬盘的主流企业对它不怎么感冒。后来发生的事情很有戏剧性，随着微型计算机企业成为行业主流，8英寸硬盘反而逐渐成为硬盘行业的主流技术。
那些生产14寸硬盘的厂家虽然也在不断进行认真的延续性创新，可最终还是被8英寸硬盘无情替代了。这还没算完，后来发生的故事则更加有趣。8英寸硬盘技术被 5.25 英寸硬盘颠覆， 5.25 英寸硬盘又被 3.5 英寸硬盘颠覆， 3.5 英寸硬盘又接着被 2.5 英寸硬盘颠覆。这么一路走下来，按说 2.5 英寸硬盘够小了吧？可还没完，又被用于超级本的 1.8 英寸硬盘颠覆。到了今天，各种 IT 设备里又开始普及体积更小的闪存技术。从数据存储行业的发展史中，我们看到当时的主流技术和主流企业好像被施了魔咒一样，难逃被不断颠覆的命运。其实正是基于这种现象的观察，克里斯滕森才总结出了颠覆性创新理论。上面为你讲的是本书的第一个重点，接下来咱们说说价值网和颠覆性创新。为什么破坏性技术能够给强大的主流企业带来颠覆性的影响呢？要说清这个问题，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价值网。所谓的价值网是指相关利益者所结成的相互关系。这张网的主要组成要素包括了客户、产品、技术和组织4个方面。主流企业之所以喜欢或者说倾向于搞延续性技术创新，除了主流企业在这些技术上有先天优势，容易取得成果之外，更本质的原因其实是利益的驱动。说白了，延续性技术创新能够保障主流企业价值网里相关者的利益，而破坏性技术往往会反之。我们还是拿前面数据存储企业的案例继续分析。从用户的角度看，他们之间存在着一个网络关系。对于那些生产14英寸硬盘的硬盘驱动器企业来说，他们的客户是大型计算机企业。当14英寸硬盘主流企业发现8英寸硬盘技术后，他们一般会让和大型计算机企业有密切来往的营销部门和工程管理部门的工作人员征求大型计算机企业的意见。由于相对于14英寸硬盘技术来说，8英寸硬盘技术存储容量小、速度慢、成本高，大型计算机企业肯定不喜欢8英寸硬盘技术。于是，营销部门和工程管理部门给硬盘驱动器企业决策层的反馈就是客户不喜欢。从产品的角度看，产品之间存在着一个网络关系。换句话说，硬盘驱动器企业不可能完全靠自己造出来硬盘，他们需要相关企业为他们提供配件。例如，生产硬盘驱动器需要磁盘、磁头、电源、启动器、接口等。如果一家生产14英寸硬盘的企业改做主要生产8英寸硬盘，它需要得到所有供应商的配合，但这些供应商很可能因为提供新型号配件的量小、利润低而不愿配合。从技术的角度看，也存在一个网络关系。换句话说，每一种主要的技术都需要一些辅助技术来支撑。对于一个行业破坏性技术来说，这些技术在刚出现的时候，由于没有成熟的辅助技术来支撑，主要技术发展速度通常很慢。例如，作为生产14英寸硬盘的企业，如果要生产8英寸硬盘，它可能需要自己发展这些辅助技术，或者等着市场上的辅助技术成熟，而这些辅助技术在刚开始的阶段通常发展缓慢。从组织角度看，企业的内部组织也是一个网络。换句话说，企业内部的部门和员工通常更喜欢延续性技术，因为能让他们继续发挥自己的知识和经验。破坏性技术通常是对企业内部现有部门和员工的挑战，甚至可能让他们失业。所以说，虽然数码成像和智能手机这样的破坏性技术是柯达和诺基亚率先发明的，但他们的相关部门却偷偷地把这些新技术在企业内部就扼杀掉了。上面为你讲的是本书的第二个重点，价值网的概念和颠覆式创新。接下来咱们说说第三个重点，主流企业为何面临创新者的窘境。我们说，主流企业被自己的价值网给套住了，很难采用破坏性技术，反而容易被采用破坏性技术的新企业颠覆。接下来咱们看看这个颠覆到底是怎么发生的。
创新者的窘境》这本书里说的主流企业被颠覆的原因，可以总结成无所不能。这5个不能分别是看不见用户、看不起需求、看不懂模式、学不会组织、跟不上市场。看不见用户说的是主流企业有自己积累的客户，让客户满意是这些企业的信条，但这些主流企业很可能忽视了非客户的存在。举个视频行业的例子，在 DVD 普及之前，大家都是到线下录像带租赁店租录像带，很不方便。网飞公司的创始人哈斯延斯看到了 DVD 和互联网这2个技术普及产生的机会，创办了网飞公司。用户利用网上下单，通过美国邮政系统租借和归还 DVD。 这种创新的模式把原来嫌麻烦不租录像带的人变成了网飞公司的用户，而这些习惯于使用互联网的新用户是传统录像带巨头百视通所看不到的。看不起需求说的是刚刚出现的小市场往往不能解决大企业的增长需求。还说视频租赁的例子，当 DVD 开始出现时，传统录像带巨头百视通也注意到了这种新的视频载体形式，但由于当时 DVD 还没有普及， DVD 租赁的市场其实很小也很分散。作为视频租赁行业的传统巨头，百视通看不上，也没有耐心培养这个小市场。但这个小市场对于刚刚创业的网飞公司来说已经是非常好的了。所以大企业看不上的小市场往往能够成为新创企业立足的起点。看不懂模式说的是基于破坏性技术的新商业模式往往是主流企业看不懂的。例如，当宽带基础设施普及之后，线上视频租赁商业模式开始出现。作为传统线下租赁巨头的百视通没有互联网基因，看不懂线上租赁的模式。而作为网飞公司，由于它的 DVD 租赁模式本来就是线上线下的结合，网飞公司有互联网基础，它从 DVD 租赁模式转型流媒体模式的道路比百视通要顺畅很多。学不会的组织说的是主流企业已有的机构惯性和流程等因素会制约它适应新形势，采用破坏性技术的能力。2000年互联网泡沫的破裂让网飞公司面临很大的困境。这一年，网飞公司亏损5000多万美元，不得不寻求和百视通的合作。哈斯廷斯曾提议5000万美元的价格直接把网飞公司卖给百视通，但百视通的 CEO 拒绝了这个提议。百视通之所以拒绝这个提议，根本原因在于百视通庞大的线下租赁店和网飞公司的网上租赁模式之间存在冲突。百视通的线下加盟店会认为网上租赁抢了他们的生意。跟不上市场说的是主流企业在错失采用破坏性技术的最佳时机后，会因为没能够及时积累市场转型需要的能力而一再错过机会。例如，当百视通在2003年真正开始重视 DVD 租赁这个业务的时候，已经落后网飞公司6年之久。百视通的实体店看似有庞大的2000万客户，但由于信息管理系统陈旧，没有数据可以用来对用户的行为习惯进行分析，所以效率非常低下。百视通坚持到2010年就再也坚持不下去了。在这一年，百视通申请了破产保护。以上就是创新者的窘境的主要内容。感谢关注陪你读书，欢迎点赞分享，同时可以打开旁边的小铃铛，陪你读书的更新会第一时间提醒你。我是主播小静，我们下期再会。